是你们莫说了，哎，最近在西沙群岛吃那种鱼啊，吃腻了，哎，晚上我们搞点大货，搞点名贵的鱼吃，哎，换换口味。哦，鱼大水，倒一点，鱼大水，哦，哇，香很美。哦，得了，中了，哎，看一下什么鱼，哎，石头，哎，掉了一个石头，来了，哦，他往那边跑的，哦，顶不住哦，中了，哦，来啦，这个小啊，大的压力太大了，都起不了。咦，红鲷，咦，这种香哦，哦，红笛鲷，哦，香。我们补充一下体力啊，给我上。大家看看，哦，神经哦，这么多小鱼，疯了，这几吨上百的，我都不懂怎么计算，这一片都是，哎，有来大鱼了，你看，看着大鱼吃小鱼，哦。哎，咦，还有，咦，大水哇，顶住，跑了。咦，牛港，他都跑到前面来追饵了，放跑鱼就，来，咦，就是不咬，来，都看到了牛港呢，一群在这里，你看，来，下面都是，咦，来了。就在前面，3、4条跟在下面，大家看一下，在西沙看着鱼钓鱼了，来了，哎，你看，你丢下去它来了，哦，这鱼有点大，哦，大家忍一下啊，哦，追，大，来呀，这里又来一口，哦，这里在炸小鱼，大鱼追小鱼。那你，来了，哎呦，不能再跑了，大哥，搞一条上来了。卖渔具店老板，心里乐开了花。水面上，咦，牛港，咦，大牛港，水中拖拉机，啊，然后放它走了，口歪了一点点。带回去了，给他。哦，好，拿回去吃吧。啊，用餐愉快。咦，累了，鱼也累了，不是金枪鱼了，金枪鱼不至于这样。哦，这回有的猜了，是什么鱼？又断了。咦，中了，来口了，顶！哎，大家看一下哦，西沙群岛钓鱼就这样，顶住！它在水面上，千万不要给它碰到水了，它有力。来，碰。哎，可以了，走吧。牛港，啊，要鱼不？来，老哥在这里等了，啊。谢谢，用鱼换水，啊，用鱼换水。不是换，这不是换。这条最大了，就这条，顶住啊！好，用餐愉快。用餐愉快。以后看到。哦哟，哦，有了。哦，看到了。哎，这么大牛港。对。先拿一条，断了，慢点，哎，又是牛港，水底下可能2点钟才有金枪鱼，这个金鱼，老哥在这里等鱼啊，来了，2条，
慢点，慢点，慢点。3条，3条，现在又丢一杆下去，马上给你来3条。大家看一下这个中鱼速度有多快。喂，哇，呸，炸水了！这就是钓鱼，这是，哎，又来了！哦，3条，等一下，啊，就剩一顶，顶住，啊，等一下，哦哟，就抓住啊，要赶跑水里面了。这个呀，大家看一下这个力，感受一下水中拖拉机，路亚钓的最高级、最爽的就是钓牛港，这也叫水中拖拉机，不懂猎。起来，上了，走了，不玩了，真要走了，没有力了，不玩了，没体力了，不玩了。过年了，用餐愉快，祝你们用餐愉快。啊，今天就是找他牛港的，锻炼一下身体，保卫祖国。好，全部送给咱们南海岛礁建设的工作人员了。天星了没有？看星星导航回家。前面依稀看到我们的岛。对，在西沙航行哦，晚上那个灯光千万不要站在船前，非常的危险，因为怕那个鹤针冲上来一下扎到人。所以这边的，关灯，哎呦，扎人哦，这个东西危险。现在是摸黑前进了，完全依靠经验，差不多靠港了，但是有搁浅的地方。现在是有灯都不敢开，那个鹤针，刚刚大家看到没有？一下冲上来扎脚了，很恐怖。这个东西，慢，这里没有了，靠近码头就没有。这个就是大自然了。大家看一下，鱼的密度非常的高，而且鱼还会攻击人，小心啊！